如何架设品管？在 NIO 中，品质管制的分类分为采购及外包的进货检验规范。那进货检验规范通常我们是因件号的存货库存类别来设置。那在制造上，我们有成品检验规范以及制程检验规范，那也就是所谓的 FQC 跟 IPQC。通常我们是按照成品的产品线来设置规范。在销售端，我们有 OQC， 也就是所谓的出货检验规范。那出货检验规范一般是在检验包装或说明书之类的。那每一套检验规范呢，它是一套检验的标准，它适用某一类的件号。那每一个检验规范中，它设有多个检验项目，每一个检验项目分别可以设为全检、抽检，还有固定的检验量。那检验项目适用于全检的，第一个是可能是只用于交货量有限的，或者是它检验的程序时间上非常短的。那当交货量比较多的时候呢，或检验程序比较长的时候呢，我们就比较适合用抽检的。那有一些的件号呢，它是以公升或公斤来交货，那我取定量，它就可以完成检验，因为一个固定量，它的检验结果就可以代表全体，那这个我们就可以设为固定量。那我们在检验的时候有一个基本的观念，就是检验的数量都是以库存计量单位为计量单位的。原因如下，因为我们的采购计量单位是由采购跟厂商之间协议的交易单位。那同样一个件号在库存里的计量单位呢，它的采购计量单位可能有非常多种。可是这个品管在定检验标准的时候呢，它是以库存计量单位为基础的因为采购计量可能会随时会增加那而且这是由采购单位在做决定的。那如果我们是抽验的话，我们内建有一个 New Standard 1051表，那这个基本资料是一个世界的标准，那已经内建在系统里面，通常不宜再做修改。那我们一般的检验规范的检验项目呢，比如说以五金类的检验规范来讲，它可以检验硬度、尺寸重量。包材类的检验规范呢，可以检验它的外观、尺寸铁材可以检验拉力、张力。那我们看看系统上的设置大概是怎么样的运作。在 NIO 上有一个检验规范设置的画面，当你新增的时候，它会问你这个检验规范是应用于进货检验、制程检验、成品检验还是出货检验。那我现在已经有设好的，比如说以 IQC 而言，假如我这个筛选器我只要先看 IQC 的，那目前我们有设好 IQC 2个。那这每一个检验规范里面呢，它有多个检验项目，所以以五金类我可以设尺寸、硬度、重量。那我现在都是把它设成它要做抽验。那按照1051表，51表它可以要设取样标准、检验水准、周水准。那我以包材来讲话，外观我设全检，尺寸设抽检。那这是 IQC。那如果我现在以 FQC 来讲话，它很类似。假如我要设一个镜框的，我要去验镜框
外观全检，尺寸抽检。IPQC 是跟制程有关的。假设我有一个成型的作业，我要做 IPQC， 那我可以去设我的要测试的硬度跟它的拉力。那 OQC 呢，大概就是检验包材跟说明书，那你也可以做抽验或固定量的。所以我就设了5种的检验规范，分别有 IQC 的、FQC 的以及 OQC 的。接下来我要启用进货的品质规范。那我们有一支建号使用检验规范的设定那透过这支去设定进货成品出货检验的规范。那它的画面大概就是如同现在的画面，你可以指定，比方说以进货检验来讲，某一个厂商，假如说这个是适用于所有的厂商，那就是用星号，所以我这一个厂商的某一个件号，我用哪一个规范。所以以这样的情境来看，假如说我同一个件号有来自2个厂商，一个是我经常往来厂商，一个是我初次往来厂商，那我可以分别指定到不同的检验规范。一个可能它要检验项目比较多，因为是我初次往来，另外一个可能是我的项目比较少，或者我都是用比较减量检验的方法的抽验，所以我对我的同一个件号来讲，可以有不同的厂商，有不同的规范。那同样的道理，尤其是在成品或出货检验上面，你可以设定到客户加上件号。有的客户他对于我们同一个成品卖给不同的客户的时候呢，他要求的品质度不一样的时候，我可以设到不同的检验规范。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画面，这是系统目前呈现的。那我要设一个成品检验规范，那这时候呢，我就可以设我是哪一个客户的哪一个件号，要对应哪一个规范。那如果说我没有设特别指定客户是用星号，那我同一个成品我就会指到同一个检验规范。以现在这个例子来讲，我有设一个成品检验规范来做塑胶镜框的，我就是这一个件号的所有客户都适用这一个规范。同样的，下面是进货检验，我的螺丝通通都是适用5金类这个规范。在 NEO 中支援检验的取样标准自动调整的机制，你可以启用这样一个机制。那你可以设定一个连续批连续批数。那以这个范例来讲，它是设成3，然后加强检验调松的时候呢，拒收批数是0，它意思是下面的：如果我最近的3批收货，目前的检验，目前设是加强检验，如果发生0批拒收的时候呢，它就会自动调为正常检验。那目前如果是正常检验，如果发生1批拒收的话，它就会自动调整为加强检验。那目前为正常检验，如果发生0批拒收，也就是3批里面都是 OK 的，那它自动就会调整为减量检验。那同样道理，如果是目前减量检验，但是如果发生拒收了，它自动就会调成正常检验。
所以你可以设的是你的批数，还有你的发生这些批数中有几批去收，通常我们设为1，那我就会调一个层次。如果是 IPQC 也是制程检验规范，它就会设在我们的制程产量及标准值中。以这个画面来讲，我就是在某一个制程的资料中间，我去设一个检验的规范。我们看一下系统的设定。以 item02 的制程而言，它有2道作业，一道是镜框射出，然后做完射出以后做涂装。那我可以在射出的这一道作业中间呢，我去设它有一个 IPQC 的成型的规范。那也就是我们在完成这一道作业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个制程检验的资料需要回报。那当我们都启用了这些设定以后呢，我们检验的单据呢，会发生在采购入库时候的进货单，进货单上面会有一个状态为待验的状态。那有一个外包入库的时候呢，我们是外包入库的话，我们会发生在作业外包进货单上面，它的操作是跟进货单是一样的。那制造制程有制程检验单，制造入库有供应入库单，销售出库有出货检验单。那我们来看一下系统进货单的状态分为待验、已验、入库、作废、验退跟结案。当收货人员如果办理收货后，如果之前有设定这批货是要做检验、进货检验的，这时候进货单的状态就会呈现待验。那经过检验以后，状态会变成已验，或者它设定是不需要检验的，那一办完收货，它状态就是已验。那这时候已经验过的进货单，它要做入库的动作，它才会真正加到库存账里面。那我待验的单据，如果这时候我收错货了，我一样可以办理作废，那这张单子就变作废。那我待验的如果去实际上检验，如果它被批退了，那这张单子就变成验退。那我已经入库的单子，如果已经是经过采购有做进货凭单，也就是跟厂商对完账以后，这张进货单的状态就会变成结案。那我现在如果是一个品管人员，那我正常要捞取的单子的状态应该是待验。在 NIO 中，这个筛选器呢，每一个人都可以依照他的账号做设定。那他设定完以后，你去捞的进货单就会只看到你想要的状态。当然有些状况的时候呢，你想要去捞其他资料，你也可以把筛选器叫出来，去重新去做筛选。那以现在来讲，我是一个品管人员，那当收货人员他已经办理收货的时候，实体上这个件号它需要检验，那我就会在待验区看到有一个厂商的交货的收货的实体的件号。那我到系统里面，我去按下确定，那我就会看到我的待验资料。那在系统里面，你甚至可以设定每多久的时间去更新画面。如果我设定1分钟的话，我甚至不用重新把筛选器叫起来，因为条件我已经设好了。那每1分钟它就会去自动更新这个画面。所以当有人办了进货以后，1分钟后我的待验的画面上面，我就可以看到需要检验的东西。这时候我去操作检验的按钮，那这时候就会有一个检验的资料
需要我去维护。那我们的检验资料维护呢，可以有2种方式，一个是直接就输入它的不良数是有多少，比如说我这一批里面有2个不良，那当然你输入不良以后，因为我们之前的检验规范里面有去设，假如是抽验的状况下或检验状况下有设它的拒收点，那如果说这个不良数达到它拒收点，就会整批的批退。那另外一个就是，既然我们原来有设好检验规范，那我也可以依照我的检验规范里面的检验的数量呢，我去输入我每一个检验事项的一个不良数。那这样输入完这3个检验事项之后呢，我的不良量它一样会回填到刚刚的进货单的资料里面，一样有判退的效果。那为什么有这2种的输入的方式呢？因为假如我今天是一个检验的事项呢，我需要及时去维护的，那我可以操作检验事项维护，及时把每一个检验项目呢都维护到系统里面。那反过来讲说，如果我实际上我的检验项目是填在纸本上的，那我急着要把这一批的收货搬入库，那我可以直接就先输入不良量，那我检验的事项的维护呢，我可以事后再维护。我的供应单上面可以有所谓的 FQC， 就是入库检验。那在操作供应入库单的时候，它的观念刚刚跟进货单是一模一样的。那另外我们还有所谓的制程检验，我们的制程检验是设在工单的制程上。假如以塑胶镜框而言，它有2道制程，一道是自制，一道是外包。那我的自制的射出呢，我有一个 IPQC 的成型检验，所以我这时候呢，在我的工单上面呢，我的制程上面就可以看到这道作业有一个 IPQC 的检验规范，也就是我们之前所设定的规范。那工单上面制程作业有设检验规范的时候呢，我们这时候实际上面就要来做作业检验单，来回报我的检验 IPQC 的结果。所以我这张工单的射出镜框射出有检验规范 IPQC01，我这时候必须要来做检验事项的回报。那以现在这设定来讲，我就是有设硬度的检验，所以我必须要回报这个检验的实际状况。在 NEO 中，所有的检验呢，它都会存放在检验结果维护。那如果说我们需要对每一个检验的个体将来要做数值分析，我们也可以维护检验结果检验值维护。检验结果维护是一个所有的检验，包括进货单、作业外包进货单、作业检验单、供应入库单，所有的检验的单据，它检验的结果共同存放的地方，所以这边都可以看得到它检验的这些结果。那这每一个检验单的个别检验资料里面呢，它都有存放它每一个检验事项的检验的资料。那结果检验值维护是更进一步，也就是它如果说我每一个个体，比如说我这次抽样5个，那我每一个5个我都要再去记录它的检验值，那我可以再去进一步记录它的检验值。所以在这边将来就可以输出作为各种各样
品管统计的资料的依据。在 NIO 中，它的制成资料呢有比较特殊的一个结构，也就是它的每一道制成呢，我们刚刚已经有看到它有它的检验规范。那另外来讲，每一道检验规范呢，我们的每一道作业呢，它是使用哪些资源呢，以及它的资源名是否要能够回报收集，我是用哪一个资源明细的设定。那有了这样基础以后，事实上我们后面就可以进行资源与制成能力分析的后续处理。以这个例子来讲，比如说我有一个作业检验单，它是这张工单的某一道作业，净空射出这个作业，我在我的 IPQC 的制成检验单上面，我收集到我检验资料。那另外我们有一个作业回报单，这个作业回报单就是回报我当批的这张工单，我的这个作业我是使用哪一个资源。我们的资源有分资产，也就是所谓的机器设备以及人员。那我们在设定的时候呢，也可以设定说你实际上是使用哪一台的资产。以这个例子来讲，我是使用资产03，比如说它是一个模具，或是它是一部机器。那如果我有设人的话，我也要回报是哪一个人在做。所以我把这回报的资料跟我检验的资料做个整合以后，我就可以做一个制成能力的分析。当我有良率偏低的时候，我事实上是我哪一个机器设备或哪一副模具会造成我有相关性，这样子一个分析就可以完成。